我讲的是第一届茅山杯，我对湖北弘治大师的一盘棋。这盘棋呢，当时是我们小组赛已经结束了，那么经过几轮小组赛的争夺之后呢，那么我和弘治呢进入了决赛，所以呢这一盘棋呢其实就是冠亚军的比赛，冠亚军的决赛。这盘棋呢，弘治是抽到红棋先走。现在呢走成了屏风马的形式，现在很多人呢都喜欢走冰山竞技。你看中炮局的10盘棋大概有7、8盘棋都是这样走。现在冰山竞技形成5、7炮这个布局，是红方比较喜欢采用的一个布局。那么在2009年第一届茅山杯的时候，那个时候呢，这个马八进九这样5、7炮一个进兵，这个变化也是挺多的。所以当时呢，当时的布局的潮流呢，这个弘治呢也是一个年轻的选手，所以他呢对这个布局的信息也捕捉得非常敏锐，也能够随时的适应这个布局的变化和自己变化。这个竹山竞技呢，其实是一个比较老式的走法。后来呢，很多人都走竹气竞技。那么现在呢，又反过来，又觉得竹山竞技也不错，所以这个布局的这个演变呢是反反复复的，它没有一个定式。那么弘治这时候走了一步比较少见的棋，走了一步居九竞技。这步棋呢，一般来说呢，红棋有几种走法，除了冰山竞技还原，一个就是走居二进四。准备把这个兵对掉，他就飞象进兵在上士，这样是一种走法。还有一种就是走炮八平七，黑的走马三进二，然后再走居二进六，这种走法红的也比较多。那么实战中呢，走居九进一应该是比较少见的。这里面也反映了这个弘治的布局呢，他是不落俗套，喜欢走一些属于自己比较有理解的一些开局。那我接着走一步竹七进一，我感觉这个阵型的话呢，黑方呢还是比较有弹性的，这2个马都走活了。那么不进兵的话，也可以飞象。不过我相对来说呢，觉得先进兵的话，这个弹性要足一点，这个有利于这个后手的反击。这个棋呢，其实是红方呢刻意的调乱了这个走棋的次序，就形成一种比较全新的局面。所以呢，我也没有再走马三进二了。马三进二的话，其实也可以，红的可能会走居二进六，这是跟目前比较流行的一个布局是接近的。那么我引场走了一个士四进五，我觉得呢，如果这样对调的话，虽然象飞起来，但是呢，黑多补了一手士，这个阵势还是比较厚实的。这步棋呢，我后来才发现有的是走炮八进二的。炮八进二的目的呢，就是不让红方走居二进六，然后呢，这边可以马三进四出来。我觉得这步棋也是不错的。
觉得这步棋红的可以考虑走车进6，那么黑的假如抓的话，对的话，红的可以车6可以把抓跑，这样红的形势不错。那么黑方可能会接着跳马，又还原成原来这种5-7炮的格局。实战中呢，红字走兵7进1，我觉得红字走棋呢还是比较快的，而且比较积极。在这个布局阶段呢，它也是应该说有一定的准备，虽然不是很充分，而且也走得比较快。因为毛3杯的特点呢，我们这个单方的用时是每方呢45分钟的基本时间，每走一步棋加30秒。所以呢，相对于这个全国锦标赛1个小时的自由运用时间的话，要稍微紧一点。所以棋手在这个开局的节奏上能够基本上走得比较快一点，也选择自己比较熟悉的开局。那么黑的接下来要退下，所以红的车6进死，这步棋也是在红字的这个进兵吃掉再进车，这3步棋应该是一个连贯的一个手法。这样的话呢，就造成了黑方这个象的位置不太好。当然红的也没有什么收获，最大的收获呢就是让黑的象位不太好。不过黑的下步可以对车，还可以打车，这些手段呢，一旦把象退回去，黑的还可以车平3出来。总体来说，黑的是可以抗衡的。这步棋呢，可以考虑走车2进6，这样黑的泡泡性呢就上不来了。走这个的偏稳一点，感觉是有点水手棋。走了这个在对兵，这也是感觉棋，但是应该说这个先手的效率不高，可以进车压过去。如果对车对的时候，红的可以打一个中卒，这样红的可能会有一点先手。黑的进炮一打呢，抢留住先手。我们就退这个保住边兵，黑的对局。现在呢，红的如果冲兵，那就吃掉，再把这个吃掉，然后呢，你炮还要走一步，黑的就推到这个地方来，黑的形势也不错，所以呢，红字呢，先走一个兵9进1，保留了一个有生的力量。那么4、6进5。这个车将来多了一个出路。总体来说，黑方这个阵势还是比较厚实的，所以这个时候，其实红棋呢应该调整策略，还是应该稳扎稳打，对兵。因为如果你又退回去的话，红的可以走车3平的牵住你。你这个炮对掉的话，车对掉，红的可以打中卒，这样黑的不好，所以炮8平7呢，瞄住红方这条线，有一点牵制。那么，红字也走得非常积极，马3进4，不走马3进4的话，黑的有车8进6这个点位，对红的有一定的牵制，所以先跳出来，黑的就是不能来这里了。所以呢，我就走车8进9，抓象。这步棋相当重要，其实就是让红方呢把象飞开。红方的整个阵型呢，也许呢有
因为这步飞象呢，使这个阵型呢稍微有一点散的感觉呢，将来就有可能被对方所利用。其实下棋呢，我觉得就是要尽量的把对方的局势搞乱，然后呢也要尽量的避免让对方把自己的阵型搞乱。就到这里，守住中间，因为红的下车就要马吃中军嘛，所以这个进车是让红的必赢一手飞下，再退回来，这个次序是非常重要的。红字呢一看也没有什么特别好的棋，可以上一手是进官待变。那么因为黑方的这个区域的位置相对来说没有红方这么高，所以呢黑方也必须要让这个形势有所开展。现在呢你也不能退下，退下人家可以跳出来，马跳过来，所以这个马七进六也是当仁不让。马七进六有一个好处呢，就是不让这个马跳过来。红字呢走了一步炮七退一，避开对方马六进4先手。这时候呢，我接着走了马六进4。其实这步棋呢，我也没有太多的想法，因为现在走了10几个回合，因为双方的局势还是非常接近的。红方也没有什么物质的收获，那么我这边呢也没有什么反击的手段，应该是属于双方相持的一个阶段。这个时候呢，任何轻举妄动的这种冒险的举动，就反而会适得其反。那么红字这时候呢就走了一步水手棋，这步棋呢有可能就因此导致了后来非常不利的局面。这个时候正常的话还是应该走炮平4，先让开，将来有机会再跳过去。结果呢，红字走了一步马4进6，这步棋看起来也挺厉害，一个是吃马避马吃炮，然后我这里还有个马吃象的棋，吃象之后呢一吃我就车吃炮，那边有一个蒙风，这步棋看起来是进攻性很强，但是问题恰恰出在这里。结果呢，我就吃炮，再把中途停起来，逼红方这个6路马表开，究竟是吃下还是退回来？现在红字发现，原来的计算是出现了失误，因为如果吃象的话，吃炮，黑的正好有一个马2进3，那么这里象吃着车这个马吃着马，这样红的就必须要丢死了。所以呢，就是因为这个跳马的时候呢，红字对这个马2进3呢估计不足，因为可以说是忽略了这步棋，所以呢，他才会跳这步马。那么马吃象是不行的，那只能退马了。这样呢，问题也不是很严重，不过马的位置不好。这个下棋呢，其实任何赢棋它都是靠这个点滴优势的积累，它不可能有很大的优势。像这个高手之间的对弈，有时候某些位置稍微差一点，就慢慢的扩大，就会导致一方的失败。那么现在呢，我的局呢就从左翼调到右翼过来，要攻击红方的这匹马。红方的马跟炮呢没有形成有机的配合。一般来说呢，如果炮在这边就可以保护马，可是这炮跟马呢，现在显得有点累赘了，成为黑车攻击的目标。所以呢，红字必须要做出调整，就先退一步炮。
抓马呢，就是让红方的马走开，再吃中丁。最终要实现赢棋呢，还是必须要有足够的物质力量，特别是兵，因为我们下棋的时候要吃对方一个大子是很难的，所以往往呢，这个物质的积累是通过兵卒来实现的，有时候多一个边兵，也足以赢棋。先抓一个炮，为了马6进8上来。那么现在黑的肯定是不愿意对子了，对子之后优势就减弱了。他在打马。我没有打马，走这个，因为打马的话，红的还是要走马，所以我宁愿呢炮呢放到一个位置可以牵制红方的边地这样的一个位置上。这时候就发现红方这个象有点问题了，现在是一个先手，他又得退回来，就少走了一步棋。也就是这步棋呢，黑的又捞一个兵，这样有2个兵呢，就已经有这个胜利的可能性了。尽管红的兵种不错，有车马炮，位置也不算太坏，但是因为黑的有2个卒，那么现在红棋已经出现了一点危险。红子走了个炮7平6，因为现在呢，这个车也不敢随便进去，进去之后呢，黑的中卒过来，威胁挺大的，所以他走了一步炮7平6。这步棋也不完全是停招，也有可能会进到这里来，再停在这里。对黑方有一点牵制，那么我就走车9平6，准备退到这个地方来，就比较稳了。这个地方是进攻的位置，这个地方呢是有利于防守的位置啊。将来退到这里，再平到这里，平到中间来，中卒就可以过了啊。所以这是一种攻守兼备的手法。那么红子一看，如果听任黑方把车退回来，那么红的就没有什么可以利用的，那么索性就放开这个巡河线，走车8进2。消灭了黑方一个边卒，这也是必须要走的，因为在红方如果靠单纯的防守，也不足以阻止黑方两个小卒逐步的蚕食。那么黑棋就抓住这个机会，把中卒冲过来，冲过来，这样有可能的话，就要兵要换一个象，还有一个作用，这个卒呢对这个马形成一种控制的作用。一旦这个马受攻呢，红方这个整个全局就很被动。抓一下。我当时在比赛的时候感到这步棋是有点问题，这2步抓，因为抓了一下呢，我接着走了一个车6平2，这样红马又出不去了，在下面接下来的几步棋里面呢，这个红马又被黑方的这个炮啊，这个前面的炮、后面的炮屡屡的控制，后来呢造成这个输棋，也就是因为这个马不活。所以我觉得这步棋呢，是不是应该就走抓一下可以，再走车5平8，先把这个马先保住，不让黑方车6平2，下一步呢可以退回来抓，这样的话应该形势要比实战要强一点，因为现在你平中炮出将，这里不是杀棋，红的炮守着底势。所以呢，这步棋呢也是随手棋，因为其实也没有办法，这个时间也是比较紧的。现在已经经过了大概有30回合的较量，可能大家
只剩下这个自由用时也就十来分钟。这个马又出不去了。我就尽靠打马。这步棋呢也是跟刚才这个进底车呢也是相似的，就是要把对方的士象搞乱，搞乱之后自己才有进攻的机会。平兵将来冲下来呢，一个是控制红马上一个吃势。对局。现在因为黑方呢，优势比较明显，所以不愿意对局。对了局的话呢，就优势减弱了。红方没有什么好棋走，因为这个马不敢随便跳出来，跳出来呢，黑的炮呢可以移到那边来攻击红方，所以就走了一步兵9进，也是闲招。将来有机会是平兵来或者是冲下去，就是有一点牵制吧。我接着走个炮七退4。炮七退4呢，就是要引红方的车离开位置，离开这个位置，然后可以冲下来发动进攻。平炮呢不让红马出来，只要红马出不来的话，红方这个被动的局面就没办法解除。假如你走这个车2进3也是控制，但是没有炮1平3赢。炮1平3呢，平了之后下步就可以进车了，这个车就解放了。先平车锁住。我又来，那么红字也是走的比较顽强的，见招拆招。你不走这一步的话，对方一进车，这个马就丢了。现在我也进车，他就下速。然后我就退了一下，转移这个进攻的目标，转移进攻的方向。下步平中炮将很厉害，因为红方不能上士。还有一步棋也挺厉害，可以走这个车2平3，也是围歼红马，紧紧围绕这个主题。下步呢平炮打马，这样红棋也不好下。因为时间的关系呢，所以很难求精确。我也不太清楚哪一步棋是最好。不过感觉呢，这个进攻的大的方向应该是没有错的。那么因为下步将就很难办，所以红的进炮准备平中间垫住。我又退车，不让红炮到中间来。将军，平车，这个马没有什么好位置的，只能往这个地方去。那么我也通过这几步棋呢，也达到了一个目的，就是让这个左边的炮到右边来，这个车双炮组，组成了这个有利于进攻的这种态势。因为红的
黑的炮的保着象，所以红不能马吃下。这个炮七平一呢，其实也不仅是攻，还有这个防守的作用。这样红方就很难防守，要不一进车的进炮，车炮归边，加上还有这个卒，所以就只能出将。炮平是瞄准，将来这个兵过来就可以将军了。那么红是见招拆招，炮七进一顶住，不让黑卒顺利的顶过来。打马。我就将了几下，因为将一下可以加30秒，但是时间也比较紧了，可能应该说双方都只有5、6分钟的时间自由用手，所以多将几下呢，可以让自己有一些充足的时间来思考一些复杂的局面。将2下之后呢，我就打出这个。如果红的接走退帅的话，那么我下一步走炮1退2，这个兵也是会往这里靠过来。应该说，这个红方也是很难抵挡，关键是黑方还有一个后备力量，所以这个棋呢，红方基本上是败局已定的。红是走炮7进1，我也是接走炮1退2，这个平炮将军要出炮，你如果进来的话，我又进车再进炮。对，刚才帅在这里，不好意思，刚才摆错了。刚才这样的话，将2下的时候，我自己都晕了。将2下是这样的，把红方的帅引到上面来，再退，这里这个将军才可以利用。炮7进1，炮1退2，车5退1，走卒6平5，吃掉一将，再把炮吃掉就赢了。那么红是走车5平2，这一将，红方就认输了。因为如果再这么走的话，就是炮1退1，这样的话也顶不住了。这个黑方的车双炮卒形成了强大的攻势，这盘棋就到这里结束了。其实红方就是走错一步棋，一个马4进6，这一步棋呢看起来是带有进攻性的，但是也就是这一个冒险的举动呢，就导致了全局的失败。所以我们下棋呢，其实就是要求每一步棋都很慎重的去对待，任何一步棋都有可能走得不好，都有可能导致输棋。